我就是中央电视台的主持人，那小嘴儿。我唱歌了哈，我是那刘欢，在河南一垭口，啪嗒啪嗒嘴儿。在河南一垭口呀，啪嗒啪嗒嘴儿啊！下面我给大家演唱一首奥运会主题歌，脖子有点粗哈，叫这个啊，叫这个我和你。我和你心连心，永远在一起。我和你心连心，永远一家人。看一下我的舌头。